现在外面下很大的雨，很大的雨，你可以看一下啊。这个雨太大了，然后这些接口处就会漏雨，你看，这，到处都漏，你看。看这个雨水，这里。啊，我们现在去看一下爱门里面什么情况啊？你还好吗，兄弟？我没事，我还有一席之地。啊，床上没事啊。这边在这里，他们在那里。它主要就是这一块木板上面，你看不知道哪里沁下来的水啊，这一块木板啊，你看，不知道，一走过来这边全在漏雨啊。这个雨太大了，你看这些泥巴，这块都漏雨啊。难搞，主人家很是头疼。这个偏房都漏雨，包括他们的卧室也有点漏雨。不过咱们镇里面的话就没事。镇里面的话就没有，镇里面的话就没啥问题啊。你看我这边。你看我这边也很，也很安静。现在的话，已经隔了一个房间出来了，就是我睡觉的这边，已经弄了一个房间出来了。它就是弄这个铁皮，然后再加了一根柱子，然后再加了一扇门。Beautiful。